哎，这破叶子都落在外面去，来来，给你爸吃。我是这里客人就可以了。老婆，这是狗，花椒都吃了啊。今天后面，这怎么好多了？我这么大一盆饺子，还有这么多的鸡蛋。啊，鸡，欢迎朋友来。我煮的不可以吗？哎，宝贝，等一下，等妈妈吃完我们再吃，要不要抢我们的？鸡蛋都被弄湿了，更香，你们再看，送菜椰子去吧。 经过小周天，念肉加直觉，品到我本是龙虎山，得到的小神仙。